吵醒你了。今天这么早就下班，工作结束了。 某位大设计师最近总是加班，我们都好久没有去约会了，你得补偿我。不如先把这段时间欠的吻都补上。 明天就是周末，想做点什么？前两周加班最厉害的时候，我记得每天下班你都要抱着我撒娇，说什么等结束了工作，要立刻出去旅行，多一秒都不耽搁。 光启周边游超全攻略，被低估的宝藏村落，尽情享受安静与松弛。还有这个，一秒去班味的古城推荐。给我发这么多旅行的帖子，难得的休息日，不想出去逛逛？ 咱隔壁那个老大爷，八十多了，每天还健步如飞的去晨跑呢。某只小懒猫年纪轻轻就提前步入老年生活了。听起来也不赖，到时候我肯定是整个公园最让人羡慕的老头。 想法倒是有一个，有山有水，能一直躺着。想出去玩的话，也有不少选择。是光启南边一个临海的小山村。 那儿有很多果园，可以去摘果子。海边的风景也不错，我们还可以去散散步，吹吹海风。这两年，那边开了不少农家乐。要是真不想出门，倒是也能在小院子里躺着晒晒太阳。也不完全是功课。 我上大学的时候去过那边，还认识了村子里的一家人。前几天他们给我发消息，说橘子快熟了，让我过去玩玩。怎么样，要不要去？ 想什么呢？在和我说话都能走神。